欢迎收听大纪元新闻，请听大纪元记者林燕报道。中共驻美大使哈佛演讲三度遭抗议打断。周六四月二十日，中共驻美大使谢峰出席哈佛大学的一处公开活动时，遭遇至少三名学生的现场举牌抗议。面对突然而来的尴尬，谢峰陷入沉默。据西藏自由学生推特账号放出的一段视频，当谢峰上台演讲时，一名男子高声质问谢峰说，当中共政府直接违反世界上的每一项人权法时，他怎么有脸在哈佛大学肯尼迪政府学院讲台上演讲。面对质疑，谢峰陷入沉默。哈佛大学肯尼迪政府学院周六举行了一场主题为中国会议的活动，主要嘉宾是谢峰，还有一些清华大学的学者参加。抗议学生先在座位上站起来，并拿出一面西藏旗子举在头部，高喊西藏自由。当中共政府直接违反世界上每一项人权法时，你怎么能在这里？你是鼓吹种族灭绝的政府代表，你们对西藏人进行种族灭绝，对维吾尔族人进行种族灭绝，还有对香港的占领，他喊道。抗议者开始被人带离会场。视频显示，谢峰先是转头看着抗议学生，但很快就调转了视线，转向演讲台的正前方。你真是个嘲讽，你不配站在这，抗议者说。随后他被带离出会场，会场出口正好在谢峰站立位置后方。这是一个自由的国家，抗议者边走边喊。全场观众的目光都聚集到了抗议者身上。镜头显示，谢峰的头略下倾，没有任何动作或言语回应。抗议者在被带离出会场后，他的声音仍然清晰地传回会场。你不能将跨国镇压搬到这个国家，这个大陆。你在玷污这里。谢峰，你应该感到羞辱，抗议者说。主办方很快将出口处用帘幕封了起来，抗议者的声音变得很小，但仍然能从视频中听见。中共应感到耻辱，他说。然后主办方上台提醒听众注意言行。根据网络上流传的另一段视频显示，在男子抗议之前，还有两名女子持相似的白布红字抗议谢峰演讲，并导致演讲中断。在这两名女抗议者中，一个持有中共撒谎，另一个手中的抗议布条是百姓丧命。他们指责谢峰同谋鼓动对西藏和东突厥斯坦进行种族灭绝，破坏香港的自由，以及准备军事入侵台湾。第一名女子在被带走时高呼犯有灭绝种族罪，你手上沾有鲜血等口号。第二名抗议女子旋即起立，高喊中共撒谎，百姓丧命，提到中共的酷刑以及活摘器官，还有台湾问题。两名女子都多次高喊谢峰，你应该感到羞辱。香港民主委员会刊登多张香港人、西藏人在谢峰演讲场外的抗议活动照。西藏人和香港人在哈佛大学抗议中共驻美大使谢峰。在2019年的香港反战中抗议活动和随后的镇压期间，谢是驻港的中共主要官员，该组织的 X 账号写道。他受中国学生邀请在肯尼迪学院演讲，美国大学应该避免与他交往。这两段抗议视频在网络上疯传，网民纷纷说，干得好，对不起谢峰。现在不是1989年，而且你身在美国，我们的学生可以公开反对你，一个网民留言道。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 100% 韩国优质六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九蒸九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苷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苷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九蒸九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。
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苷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这期新闻就为您播报到这里，谢谢收听，下次再见。